上集解说。Hello， 大家好。今天呢，要来介绍一下在泰国出家的仪式，就是准备受这个比丘戒的一个过程哦。在泰国出家的时候，会穿上这个白色的衣服，那它也代表是一个龙指的意思。就是说换上这个白衣，准备就是要出家了。那在这个寺庙出家，它是一个很老的一个寺庙，而且如果说亚洲人在这个地方出家，你没有很多的亲朋好友陪伴的话，那这个举行这个盛典的时候啊，就是说看你有没有需要去请一些村民来，就是说一起参加这个仪式。那在泰国出家的话，它是一个很平常的一件事哦。在泰国，他们就是说，每个男孩子都一定要出家。他们有一个说法，就是说，他们如果男孩子没出家的话，女孩子大多都不喜欢。他们在泰国有一个这样子的说法。这个视频呢，就过程上可能会比较长一点。那如果想体验这个感觉，在这个影片当中，这个师傅念经这种环绕的音啊，是非常就是好的，就是听起来很舒服。受戒的这个过程当中，这些经文你都要把它背诵起来，然后在这个受戒师面前，就是把这个经给念出来。在泰国出家，它也可以分短期出家，也可以长期出家，其实就是看个人的意愿。如果说你今天出家了，那或者过一段时间想还俗也是可以，然后要再出家也行。当然，每个寺庙它有不一样的这个感觉哦，因为这间寺庙位在这个森林区域啊，所以说它比较古老一点。但是呢，这种感觉又非常的就是很像电影当中这种泰国片里面真正的一种当地生活的感觉，不像说有些寺庙特别的漂亮啊、华丽啊等等之类的。这部影片呢，其实已经有2年左右了，那一直没有放出。这个视频的拍摄大概是在2019年的这个10月15日啊。有兴趣的朋友的话，可以把它看完。我是挺建议大家能够，看看这个出家这种仪式在泰国的感觉啊，是特别的不一样。那当然了，不像说泰国人他们就是亲戚家族特别多，可能还会做那个轿子啊等等之类的，没有啊。因为这个算是我们自己出家然后去办的这个仪式。就像我说的，主要还是看个人呐。那当然也不是说一定要请非常多的人去办得很慎重，这是因为泰国人他们的传统习俗就是他们只要孩子一出家，那当然就是
整个家族啊、亲戚啊、好朋友啊，全部都会来，因为对他们而言，这是一个很慎重的一个仪式啊。那在泰国出家，它是非常受尊重，也非常尊敬的，因为这是个佛教国家，所以就是说，他们村民啊，或者说一般人民啊，都对僧人有非常大的这个恭敬心啊。现在是受戒师准备帮忙更换这个袈裟的这个一个过程啊，就是说，帮你把这些所有该绑的啊、该弄的都整理的好好的，准备就是要再进去，就是做一个加持啊、祈福啊等等。那在泰国来讲，就是僧人啊，他是不穿这个内裤的，就是只穿裙子，就是说一生就是都穿裙子啊，不会再就是穿上这种裤子等等的。因为一般泰国僧人是不干什么粗活，也不做饭的，那他们就是比较就是说，会有居士啊等等之类的帮忙，就是扶持啊。那如果说真要做一点事情的话，就是说，可能就是扫扫地吧等等之类的。但其实也是看一些寺庙的规矩，那每个寺庙的规矩也不太一样。那基本上来讲的话，就是僧人呢，就是在这边就是说，只要好好的修行就行了。其实，在泰国出家的这种体验啊，可能跟国内的这些出家仪式有不一样的这种体会啊。那当然，我们是没有体会过这个国内出家的这种仪式啊。不过在泰国，他们这种是很隆重的。那个剃发的那个视频没有录到哦，因为他们这个受戒师会帮你剃头发，然后剃完头发之后呢，他也会帮你用水洗净这样子。所以他们热，他们够热的。3·1。好了，现在已经更换上袈裟了，那就要准备进去，然后再一次的就是受这个方丈啊、受戒师啊加持。好，那接下来我们就仔细的聆听师父这个诵经以及我们出家时要受戒的这个过程的回应啊。